回到我身边吧。 你到底想要说什么？我爱你。之前是我太迟钝了，没有早点发现自己的心意，以至于造成了那么多误会。我现在知道了，我保证不会再让你受到一点点伤害，我一辈子对你好。 你真的不是为了补偿我？不是勉强，也不是补偿。我现在终于明白了，爱情就像是今天的太阳雨一样，让人始料未及，无处躲避。陆离，回到我身边吧。 之前都是我不好，让你受委屈了。特别是我那晚喝醉酒之后发生的事情，我真是个混蛋。这些，你都记起来了？你怎么不早点告诉我呀？我早告诉你。 你就会早点跟我在一起了吗？当然了，你要是早点告诉我，后面的事情就不会发生了。陆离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们重新。